这个地方应该是一个这样的修理机车的地方，刚才我们没开全啊。你看这边已经有些这个小山包啊什么的这些了。这是你看有叫中国成套设备进出口广州物资中心啊，感觉是很老的一个这样的地方了啊。那这边这么多大巴车啊，还有这些运输车辆啊，不知道干什么的啊。尤其在这个坐火车的过程中，你会看到一些，因为你现在大概率也没别的事儿干嘛，这个坐火车的过程中，如果说工作的话，其实好多车啊，你看这边停了好多车。工作的话，你大概率也不太好工作啊。如果在这样的环境下你都能工作，我觉得你是很厉害的一个人啊。那么就看看外头，停了好多车啊，这是干什么用的啊？好多这个像什么驾校呀什么啦，这些都是贴着这个火车站，火车线啊来做的。这边有个大的烟囱啊，那应该是一个发电厂啊。因为我记得我拍过几期这个关于这个电力啊，但是对电整个这个电力建设这块啊，我不专业啊，我不专业，一点都不专业，一点都不懂啊。这是一个港口吗？好多的集装箱啊，这到哪里了？你看那好多集装箱，哎呦，那些集装箱肯定是一个港口啊。看看这里，叫南越明珠，那这是个什么电厂呀？美丽黄埔，1989年，但是这已经不用了吗？也没看到有冒烟啊，可能已经不用了啊。广州石化建安公司建立公司，中国石化这好多年了，都感觉。我觉得这个我们这个，反正火车还是快一点是吧？因为高速上。旁边应该是高速吧，基本大家都会开到100吧，100-120。那个目前我们要比他们快一些，我估计我们这个火车现在也是在100多的速度啊。唯一的区别是不用我们去开是吧？我们就看就可以了。到哪了这种？就那种小站啊，尤其是那个。反正也不一样啊，每个人感受不一样啊。就我觉得像那种小站，尤其停靠到那种山区的小站啊，特别有意思啊。因为这个，所以我们看一些古诗啊，就是这个写一些什么田园生活呀，或者是写一些这个山居生活呀，确实不一样。这有山有水的地方，确实是很有意境啊。有些小的这个火车啊，停靠到一些小的这种山区里的小站，你就会有种很特别的感觉啊，尤其是一般是在这个南方啊，这种山清水秀的地方，真的有种那种世外桃源的感觉。但是平原的话感受没那么深嘛，因为基本都是一马平川那个样子，但是在山区不一样。这是什么管线啊？热力管线还是什么管线？好久没有拍这个城市的一个情况了，就是整个城市啊，它就像一个人一样是吧，它需要能源，它需要各种各样的资源，它才能够运转起来。尤其一个两三千万人口这样的，也不说两三千万啊，就是一个小镇上，它都需要这些基础设施，需要这些各种各样的必要的条件，然后才能保障这个人们正常的生活，才能保障正常一个社会的运转。其实还是很复杂的一个系统工程的，有时候你要真正去思考这些问题的时候啊，其实还是挺有意思的啊。我们说这个，还是那句话，我们人的能力有大小啊，不可能说每个人都成为说特别特别的什么样的是吧？管理的人是吧？但是至少我们可以
提高自己的管理自己的能力，对吧？管理工作的能力啊，一点点一点点提升起来。因为我也有个课程啊，关于这个管理方面的啊，管理体系方面的课程。哎，我怎么感觉这边好像比在广州还要热的感觉啊，对吧？现在往哪个方向？我们往哪个方向啊？